天天都想要，要吃喝玩乐，要八卦内幕，要社会新闻，要解决问题。刘君耀下午两点，非要不可。好，欢迎到电台媒体台，收视非要不可，收视非要不可。刘君耀受邀要礼拜四要进全世界，在我们现场是致富约翰的总编辑朱继忠，朱总，朱总你好。大家好，各位听众大家好。是，欧洲哈。欧洲是从我们今年开春以来啊，我们就朱继忠呢就一直在跟我们，就是三不五时就来跟我们讲一下，哎要注意哦，哎要注意哦，哎要注意哦，狼来了哈，不是我讲的啦，全世界都在讲啦，是那个很有名的那个经济学家陶东，他每天都在唱衰欧洲，是哈，但是你偶尔会提醒我们，没有，我是说跟大家讲说，我去年就跟大家讲说，欧洲可以去玩了。可以去玩，因为欧元贬值啊。哦，这欧元有一段时间贬值，所以可以去欧洲买东西啊。现在有回来吗？现在美元又欧元看起来还没有完全回来了。而且好像也回不太来了。哦、真的吗？哎，去欧洲买东西真的很好买，尤其他们在那个真的在真正在杀价，哎，真正在 sales 的时候。我看你好像都喜欢欧洲的嘛，哈。对，背着 LV 的包包，穿着 Versace 的花衬衫。还有呢 ？Kenzo 啦，你也有 Versace 的吧？我记得你有穿 Versace 的、啊。有啦 ，Kenzo 是日本的、啊。对啊、欸，你怎么都净买一些啊这种在衰的国家？他怎么在衰？这怎么在衰？日本也在衰，人家好、欸。日本，你不是说日本最近？可是日币在强啊，日币在强势啊，所以。那你以前买这样就对了，那你的意思是说你有摊掉？那你的意思是说我们买这些在衰的国家的衣服，我们会衰吗？不会啊。对呀、啊，不会、啊，那你干嘛扯在一起？我只是好奇，我是无意识的联想、我只是有找出他们的共同点。没有啊，可是我有买很强的那个啊，像你那个之前讲过那个什么 Zara 的 Zara， 对不对？那也是欧洲的、啊，西班牙是啊，都西班牙现在也是啊，被点名啊，常常被点名那哪一国都不错，德国。德国，那我们开的车是德国车啊。哦，宾士是不是？对，你真是爱用欧洲货。不是啊，也不能这样讲哦、所以你所有的舶来品里面，只有日本货就 Kenzo。嗯，对。你这个应该是这节目现在是宣传名牌吗？啊，不是啊，是你讲的，你提的、欸，那跟我提。我只在讲说你是欧洲货的爱用。没有没有，我是呢，好 quality 好的我都爱用。quality 不好的我就把它。那你最近有没有去吃松露大餐？没有，那吃不起。哦，对啊，我那天听了真的夸张了。怎么样？在台湾吃松露全餐，对，五个人，要价168168，168168什么意思？168是就是16万，啊，那有1168元，168168哦，168有168168元，一个人哦。五个人啊，那还好啦，五个人，那一个人才不过三万多块，哎呀，小事情，对朱继忠来讲是小事情，大事啊，我绝对不会这样啊，不是，但是你看哦，你最近看我们的消费，前两天，环游世界一个人要457万，如果我没记错的话，457万，15秒，只有15个名额，17秒。秒杀，全部卖出去。一个人要450几万的环游世界，这样子，竟然秒杀，太厉害了吧？我觉得台湾的消费力，还有那个什么富士比不是来拍卖豪宅吗？有什么文华苑的啦，对对，还有什么什么在土耳其的，什么什么30几亿的，也都是台湾人，台湾人其实那个金字塔尖端的那些人，真的，那当然，那真的是。当然很难想象哈，没有错，没有错啊。那你说这个双 B 的车子为什么在台湾还是卖那么好？台湾才多少人的市场？是，对啊，我们的人口那么数那么少，可是我们卖很多精品都是卖的非常好，真的。对啊，最近不是好多旗舰店都在台北开幕了吗？没错啊，对啊。那上海当然人家也都开在上海的，是啊，然后再开在台北，对啊。好，那今天我们要讲欧洲的这件事情，是因为陶东虽然经常在唱衰，那陶东的唱衰呢，可是。朱继忠的这个经济领域里面呢，他也三不五时也提醒我啊、不要说提醒大家，他也经常提醒欧洲啊要注意哦，什么什么来看。今天呢，听说要来提醒我，但是我说今天在电视上面，
就直接在广播里面讲。嗯，这个听说欧洲等于是这八十年来最大的一次的巨变了哈。没有错。那这一次的这个巨变到底现在已经到快四月底了啊？不不，快三月底，快四月、嗯。那等于是第一季，嗯，第一季就等于快尾声了嘛。是啊，你我们来做一个。一季来做一个季的检讨，这样子应该是说这样哈，就是商业周刊这一期特别去做了整个欧洲的一个专题。那为什么做欧洲专题、嗯？主要是因为去年的欧债的风暴、嗯，那在去年下半年八月之后开始肆虐全球嘛，啊、对，那大影响到全世界的人，然后我们的股市跌，然后我们的整个景气就掉下来，然后大家都很担心说啊、那看起来到目前为止欧洲的景气。都还没有一个正常复苏的迹象、嗯、只能讲说因为我们看到上个月到二月份为止欧洲的一些工业生产指数制造业生产指数都还在往下走、哎、它的那个成长率都还在往下掉的一个状况那大家都很担心欧洲的这个经济不是像美国一样这样复苏的非常稳健、嗯、那所以这个欧洲到底会有什么样的影响那毕竟欧洲不好的话就 连带影响到谁欧洲，这个我们在节目中有特别讲过，连带讲到台湾，中国啦，啊，中国以后就联想到谁，就影响到台湾吗？也，你讲的也没错啦。我是跳了一个，对、那为什么联想到中国？因为中国最大的贸易对手国，对，就是欧洲。欧洲、嗯、好，所以欧洲如果经济不好，就会联想到中国。那所以我们当然就是我们很关心中国的状况嘛、嗯、我们也很担心关心美国的状况美国现在看起来稳健复苏 OK 那就是中国啦中国又把经济成长率调低那很可能就是关键就是跟他在观察到欧洲的整个状况是不好的、嗯、是有关系的、嗯、那所以欧洲在这样一个不好的一个状况之下面它到底有没有一些复苏的机会、嗯、或者它这个复苏的步调会要拉得多长、嗯、那他们现在正在做什么样的改革、嗯、那陶东最近在台北的演讲又特别提到说、嗯、他讲说今年欧债风暴还会再演一次、嗯啊、那到底会怎么演好 那我就要我们就来观察一下有哪些变数是大家必须要小心的因为股神巴菲特、嗯、我们知道对、嗯、股神巴菲特他是很容易他是他的这个动足机先、啊、是很有名的对不对那他已经在欧洲布局他们的欧洲股市这从去年底他就开始布局对不对、嗯、那他跟陶东的看法我看显然是不太一样、嗯、但是因为巴菲特的口袋比较深好、哦，巴菲特人家钱多啊，所以他开始买欧洲，并不表示欧洲已经到底了。哦、好，那所以那这个里面我们就谈论到说，欧洲现在有没有一些不好的迹象是大家比较要担心的？嗯，那所以商业周刊这一次就特别帮大家做了一个检视。来，哪些问题已经解决了，哪些问题还没有解决？好好来来，先那我想讲比较重的问题、啊，我先让大家我们来看一个图表哈、哦。好，这个其实是最有趣的一件事情哈、哦。我们把这个1995年到2010年哈、哦，整个欧洲就是应该是说我们从1970年到现在，欧、洲跟美国。的整个经济的国力生产力拿出来做一个比较、那你会发现很明显、哦、如果我们今天是把美国当一个基准线来看的话对欧洲在从1970年到1995年、嗯、它的整个生产力是在一直上升的当中、嗯、对好那可是在1995年之后呢就开始往下掉了一下、嗯、那这个95年以后呢到2000年可能还维持在一个高峰的水准都还不错、嗯、可是到了2008年之后就开始有一个急剧的滑落、哦、好那这个急剧的滑落其实是一个蛮危险的就是在这一段哈、嗯、这个2008年以后一个急剧的滑落、嗯、其实就是说整个金融风暴之后欧洲的竞争力其实相对于美国它是大幅的在衰退、嗯、好那这里面就回来一个问题哈我们就常常在讲说现在欧洲的问题它又回到了可能是90年代时候的欧洲的状况嗯好就是2000年以前的那个1990年到2000年之间的那10年的欧洲的状况是那10年欧洲在干嘛呢欧洲在整合嗯那10年欧洲在整合那所以欧洲的那个整个生产力的状况也好或者它不像美国表现的那么好嗯好那一段期间美国呢刚好是也是在民主党主政的状况下
好，那他们事实上在九零年代末期到2000年初期的时候，是美国表现最好的时候。好，他们整个财政赤字都大幅的在减少。那所以那一段美国的经济成长的一个状况，跟现在的状况就有点像，就是美国虽然在复苏，可是欧洲却是在走一个探底的一个过程。那这个欧洲的探底的过程在于。关键出在哪里？就关键就出在他们过去这十年中间，为了要促成欧元区的一个形成、所以呢，大家用一个基准线去衡量所有的财政的状况，各国的对，那所以就是让他们的很多生产力就没有办法拉，为了齐头式的平等，然后那造成了很多很不效率的地方，对啊，然后造成各个国家的一个财政的一个赤字的一个状况，就很严重，那所以那这样的一个严重的状况，在去年的风暴被挑起来以后，大家有被吓到，那吓到以后就开始逼着欧洲国家做一些改革，可是这个改革的步调呢，到目前为止，我们说快。它其实并没有非常快，对，好，那说慢呢，它其实也做了一些调整，可是这个调整的幅度我们觉得还不够大，那而且会碰上一些很复杂的政治问题，那什么叫复杂的政治问题，我们就看到说最近法国不是在要改选吗？对，四月法国要选总统，对，那还有谁要选呢？希腊也要选，希腊那一个烂国家也要选，那希腊要改选，希腊改选呢，我们就怕希腊新选出来的人，这些新的总理，他说过去政府承认的那些改革方案，我都不算，我不算，我不要做了。那法国选举呢，我们也怕，如果换一个新总统出来呢，他说我过去对欧洲议会，我承诺要做那些补助，或要拿那些钱出来救其他欧洲国家，我决定不做。哇，那就惨了，那真的惨哦。所以四月份。好，请大家要稍微注意一下。下个月大家一定要注意这两个国家的改选。哦，啊，个改选，那你们会有，你们也知道说谁是属于反对派的吗？我的意思是说，在竞逐法国的这个执政跟希腊的这个执政的这个团队里面，有没有就是已经摆明了我们？如果一旦当选，现在希腊的我就要希腊的反对派就是已经。放话了，放话了，我只要选上，我就不承认。因为今天在选举的过程里面，又当然我们不知道他选上他会不会真的这样干嘛。对。可是在选举过程里，我要跟执政者形成一个对立面的话，他已经讲出来了，我一定是先讲一些狠话嘛。对。可是这些狠话就让大家有点挫。哦。因为我们不知道他是不是真的会这样做。我懂。因为你像比如说德国，德国是这个欧洲现在最大的金主嘛。好，他的这个捐款的比例占到几乎是欧洲28%。几乎接近三成，那德国明年也要改选，所以那今年还好，最近梅克尔的一些地方选举，我们看到最近的他在一个地方选举上，他的执政党已经开始赢了，那我们就那接下来还有连串的地方选举，可能从现在开始一直到五月都有连串的地方选举，那这些选举最好执政党都要赢啊，如果不赢的话，大家又错了，真的。真的，你这样讲的没有错嘞。一个希腊国家的选举，我们台湾人会觉得说，干我们什么事？我跟你讲，就干我们的事哎。对，因为万一的那一个反对派的他一上来说，万一他说好，我就是老子，现在开始呢，从我现在开始呢，之前所承诺的我通通不做。那我跟你讲，欧洲已经垮嘛，欧洲垮，中国也跟着会一阵大混乱嘛。对，那台湾不就是在旁边的？没错，对对，就是我们可能今年我们评估哈，就整个状况，因为去年已经有过一次欧债风暴，就是大家有演过一次嘛。这个其实我们看到就是从2010年就先预演一次，是预演2010年那时候是讲说哦，这些国家可能付不出债来，那所以那个时候它的这个公债利率还没有大幅的。跳升，所以大家还不会很怕。短时间马上大家嘴巴用口水一下就淹没过去了。2011年就真的演喽，就真的有人钱快要付不出来，然后那个公债市场每天就是一直在跳，一直在跳，往上跳升。所以那时候公债的殖利率，我们举一个最简单的例子，那时候像德国、法国公债殖利率，德国十年期的公债那个时候最低，它是低到多少？是2%以下，都是1%多的。那在有一阵子的中间，它都跳到2.5%左右。那所以这是德国是最好的市场，最好的国家。那我们看法国，法国公债利率曾经跳到4%，它原来是在2%，
二跳到四，就几乎加加二点多就跳到四，是不是？没有，那是因为市场对他不信任。对，而且那更可怕的像意大利，意大利这种原来是在三啊四的国家，居然跳到七。那一跳到七的国家，大家就觉得后面就要病入膏肓了。希腊就是跳到七就挂，跳到七。意思就是说，你的利率，你要花很更多的利息来跟我们借钱的时候，表示你已经啊，你已经抛个茉莉须啊嘛，寅吃卯粮了。那我今天呢，敢借钱给你，我也是在跟你赌，因为我看中那个7%的高利的收益，所以我就跟你赌，我赌你说你还可以撑得下去，啊，我就借钱给你，没错。可是这样子是真的是很危险，很危险的。那但是去年真正的关键是出在这个欧洲的银行体系，因为欧洲的银行体系呢，突然之间大家突然对于欧元不信任，大家觉得欧元可能会解体，所以美国的银行先抛售欧元，抛售欧元之后呢，大家全部把美金拿回去，所以。大家有注意到去年八月大概到十月这一段时间，美国的银行开始抛售欧元的时候，结果造成这个美元的需求大幅上升，所以欧洲银行体系里面他们美元不够，所以他的整个银行体系开始缺钱啊。那这个缺钱的状况造成欧洲的银行被迫他们要出来卖贱卖很多资产，他们要卖他手上的债券，卖他的股票，甚至抛售他很多的借款，他都要回收。他是全世界性的一个行动，所以造成全世界的股汇市全部都受影响。那这一波危机我们可以讲说暂时已经度过了，已经没有问题了。在去年到今年，欧洲央行，我们去年有特别讲到欧洲央行换了新的总裁，那新的总裁就施法美国，好，那只是用一个不同的方法，他们给提供一个3年的信用的额度，让所有欧洲的银行可以这个大量的来跟他融资融通钱，所以让他的这个整个银行体系的钱已经非常宽松了，所以这样钱已经不是问题，好，所以欧洲的银行暂时保住了，没有问题。可是我们接下来比较担心的就是我刚才提到的两个问题。第一个问题就是欧洲的这些债权国家，就是借了很多债，应该债务国家，债务，这些债务国家他们的这些政治风暴会不会让他们不愿意去履行对欧债的这些要减缩财政的这个承诺？那我们也只能够在旁边瞎操心啊，那怎么办？所以啊，这个我们也不能干预他们，最近我们也不能去参与投票。没有，最近呢，最近大家除了注意伊朗的情势，因为伊朗是跟我们的油价有关嘛，对不对？那你另外一个就是注意欧洲这几个国家，就是法国跟意大利的改选，四月份的改选，好，这个提醒大家要注意一下。OK， 这个会影响到你的投资。好，然后第三个呢，还有另外一个东西，就是我们这样看起来的话，因为有这些政治面的变数在，是，然后因为欧洲的整个景气的这个状况，对，所以呢，欧洲的经济的这个复苏的脚步其实是很缓慢的，就成长动能，成长动能其实是非常缓慢的。那这个成长动能的一个缓慢呢，其实我刚才一开始的时候就跟大家讲了，就是相对于美国，它的整个竞争力、生产力是在衰退的。好，那这个东西呢，主要就是为什么？这个东西我们进个广告好不好？进个广告呢，我们来聊一下这个低经济成长动能呢，对我们对欧洲的这个观察呢，怎么样？它会形成一个很重要的指标，原因在哪边？朱先告诉你。好，姐妹们，我是刘俊耀，兽药药进全世界，在我们现在是知乎的总编辑朱继忠，朱总，朱总你好，你好。所以欧洲的这个经济的成长动能呢，是相对于其他国家是非常的低的哦。那你刚刚也秀出了那个图表，从2008年之后呢，整个欧洲呢都一直在走下坡哦。这个下坡现在还是在下坡，而且那个角度越来越大。那个垂直的那个角度越来越大。那什么时候会探底，真的还不晓得，因为它没有往上弹的这个迹象嘛哈、哦。那这跟它的低这个经济的成长的动能。低有很大的关系、原因是什么？其实真正关系是在文化、文化的里面。其实欧洲的这个整个的步调哈，是因为他们比较缓慢，因为而且最重要是每一个国家的这个政治体制是不太一样，就是不同的国家他们有不同的一些想法，所以你要把这些不同。这个欧元区总共有15个国家，这15个国家你要齐一步调，单这件事情就是我觉得就蛮困难，不像美国人。美国虽然也是联邦政府，可是美国人至少是他的步调要齐起来，他只是顶多是民主保守两党，
好，那就是一个民主共和，对，民主共和这个两个党嘛。好，那可是他们的就是一个比较保守派一点，或一个比较开放一点，就是只有两派的意见，但不像欧洲是这么复杂，有15个国家的意见，15个国家不同的意见。然后那而且呢，美国哈跟欧洲有一个最大不同，就是在工会。嗯，欧洲的工会远远比美国工会要强势。嗯，对。好，那所以欧洲，那美国呢，它的企业的运作就是绝对的资本主义。嗯，那欧洲又是比较偏向社会主义。嗯，好，它比较照顾劳工跟一般人民的福利。这是真的。你看，你有没有去过法国去碰到？我想我去有一年去过法国，就碰到他们的罢工。嗯哼。他们的罢工是这样子哦，这交通大罢工是所有的什么通通不开，飞机也不开，通通罢工。我跟你讲，我没事哦，我又多待了一个礼拜。嗯，因为机场也不开放啊，什么通通不开放啊。嗯，就被我碰上了。嗯，啊，所以你就发现，哇，他们的国家，而且井然有序哦，说罢工就罢工，没有任何一个工人，所以会想说，啊，没事的，我这个家里面还有妻儿要养，所以说我还是去做好了，我还是开门好了，没有。嗯，全部大家很团结，就是罢工。嗯哼，所以说你刚刚讲的那个对于他们的工位的强势哈，对，绝对是可以坐下来跟政府谈判的。没错哈，欧洲的这个罢工的状况其实是比美国要严重非常多。嗯，那这个我们就回到就是欧洲跟美国他们在这个事实上政治运作的这个体制，特别是在政经的这个运作体制，也是文化。你刚刚讲说文化的，它其实是不太一样的。Okay. 欧洲基本上是比较尊重人。嗯，好，他比较以人为本，然后强调很多个人的一个、嗯、这个就是个人的一个尊重，而且是差异化、嗯、不同的族群，然后、嗯、那偏偏他们的国家又是比较小，好，所以你这十五个国家，那大家意识就要差很多、嗯、我们举个最简单的例子，好，这个金融海啸以后奥巴马上任嘛，好，对不对？上任之后呢，他马上就推了一个振兴经济方案、嗯、大概是2009年的2月他就推了一个8190亿美元的振兴经济方案，他为了目标就是要降低失业率。嗯、他那时候在推的时候，大家不是共和党都要准备要挡他吗？嗯、要救救还可以戏啊。嗯，哎、欸，可是欧洲那个共和党在国会也不敢挡他这个、啊，因为他说我要振兴失业率，我要减少大家的工作，要增加大家的工作机会。哎、嗯欸，结果虽然有小砍一下，但是最后这个振兴经济方案就过了。是过的好、嗯，可是呢，你看看欧洲，同样的时间点。梅克尔德国总理花了2年，他还没有办法去说服他的欧洲的这些盟国去援助这个希腊，你就知道说2年呢、啊，大家都知道希腊有问题啊。问题是我要拿我家的钱去救你，就没有人愿意，因为这个是国界的藩篱的这个问题嘛，就是我们这是15个国家组成的欧元国家，跟你这是美国一个国家里面，我要救你的黑人白人，嗯，这个都是我同一国人，所以这个在。这个时间的顺序上面或者效率上面本身就有差、哦、那第二个就是再回到就是工会、嗯、美国的资本主义的运作、哦、它其实是一个非常有效率的资本主义、嗯、绝对的资本主义、啊、你看、哦、金融海啸以后、哎、这个美国企业就是说啊，我不行了，我借不到钱，那我就宣布解散，就结束掉了。啊，说要裁员就裁员，就裁员啊。那对公司第一个办法就先裁员嘛。哎、一裁说要裁5000人、20000人就裁了。那裁了以后再想，如果我还是活不下去，我就申请破产嘛。好，他的做法就是大概是这样。可是你看哦，美国很奇怪哦，他的这个工资水准哦，没有因为金融海啸之后会掉下去。像我们一般就会觉得经济不好，那大家是不是相人未果？我们不是常常。提到这个台湾的政府都很想说，哎呀，什么无薪假就是乡人为国啊什么的，大家就是企业也让一点，那员工也让一点，美国不来这一套的，美国什么乡人为国，大家就把自己的利益绷到最紧、嗯、那我企业照样雇员工，雇什么员工，有效率的员工，我还要继续做的这个行业的员工，我就薪水我也不减，我继续雇用你，我甚至还帮你加薪，因为你要多做别人已经被干掉的那些员工的事嘛、嗯、我就加薪，然后你被干掉的人呢，我就是拿你该拿的保险金啊，这些就给你。你去领国家的失业救济金，哎、欸，国家失业救济金，或者是本来我法定我有帮你提的一些退休金，那个保险金我就给你。嗯，所以他有失业保险，所以我就给你那个东西。所以你看到美国的整个经济体，它调整速度是非常快的。嗯，所以美国是这个不拖泥带水，就是该砍就砍，该断就断。这样不是蛮好的哦？就投资股票一样，它会做停损机制。也做停利机制，
那我们这样很好啊。啊是啊，哎，不然这个好，这无所谓好坏 啊真的吗？而是说一个，可是感觉上它是对于一个瞬息万变的经济市场，它可以马上做一个调整，对，不是很好吗？那可是相对来讲，当你是被杀头的员工的时候，当然就不好，你心里就会不好，抗议，会抗议嘛。那所以在欧洲的话，你就要尊重不同的族群，不同的这些劳工。嗯，哎，你看哈，我们单单讲一件西班牙。嗯，最高的资遣费可以到几个月？42个月。42个月，3年多哎。对啊，那变成企业3年半，企业不敢轻易雇用员工啊。哇，我们那时候你记不记得，大家当初我们有一家公司叫明基，曾经要买一家德国的那个 Vodafone 的那个手机公司。这就是那个友达的那个老板叫什么？李坤耀。李坤耀最大的败笔就是之前的一个痛，就是这件事情。对啊，他本来要想要收购他，结果进去一看，哇，那个劳工的条件开一开，算了，无美牙医了，赶快撤退。他100亿嘛，我记得在那个明基的那个事情上，他亏了100亿嘛。好，那这个整个事情，所以你看到欧洲就是变成说，企业变得很小心，我随便签约雇一个人，我就要想说，哦，他的退场机制。我后面要花几个月的薪水来把它退掉，那我想想这些，我是不是我就会，当你在形成失业的时候，它就会变成一个长期的失业，因为企业根本不敢随便雇佣员工啊。42个月的遣散费，你被给得吹啊？好，那所以在这样的一个状况之下呢，大家就觉得说，美国是一个有弹性的经济，但是欧洲已经失去了它的弹性。嗯，欧洲是可能在90年代的末期。那一段时间它可能还很有弹性，那时候是它的生产力的一个高峰，可到现在它已经越来越没有弹性。好，那所以那就有人这个欧洲有一个非常有名的这个哲学家讲过一句话，通往地狱的道路往往是由善意的花朵所铺成。这句话棒吧。哎，好，再讲一次，通往地狱的道路往往是由善意的花朵所铺成。就是人性啊，当政府当政客为了要争取选票，他讲了一大堆善意，然后他的善意的花朵帮你铺成一条大道，这条大道其实是通往地狱之路，是让你整个国家的竞争力是越来越没有竞争力。OK， 进广告，广告之后呢，我们继续聊。当你国家没有竞争力的时候，那你人民不是生活在像那地狱里面一样吗？真是水深火热的。好，进广告，广告之后呢，继续听朱旭中来分析。好，欢迎收看《台湾最牛要兽药要制药准备》，朱继忠在我们现场。继忠你好，你好。哎，海耶克说的哈，通往地狱的道路往往是由善意的花朵铺成的哈。嗯，那这个呢，也就是在对于欧洲政府啊，处处关心他的欧洲人民，其实是好的哈。但是呢，欧洲让欧洲的人民呢，习于怠惰，因循苟且啊，因为他们要善意的花朵啊，给你安抚啦，工会啦，大家给你安抚。可是呢，你久而久之，人都是有惰性的嘛，他开始呢就怠惰，他卖走国家就会照顾我啊，你要把我开除，西班牙人怎么讲？你要开除，我42个月来遣散费，3年半的遣散费你退来，变成大家都不太敢去哈，去碰触哈。可是这样子的人文，历史文化还告诉我们说，欧洲人都是安呢，对啊，所以这一波我这样看起来的话，你要改它还真不容易呢。但是我们现在这个危机很难那个。所以我们现在就是回到欧洲，你就是知道说，可能欧元区有15个国家，对，15个国家改善的幅度可能是不一样的，不一样。德国人可能就比较那个，德国人是很猛的，所以德国在这一连串欧元贬值的过程里，反正它是受惠国，是和欧洲这个德国的整个出口的竞争力反而更好更强，所以德国是没有问题，大家不用担心它。那法国呢，可能因为要选总统，所以这个政治还不确定，所以那里面可能是混乱的。对，所以这法国的状况那还有待观察。是，那接下来我们就观察一个国家叫意大利。那我们这一次我们记者特别走访了意大利，我们就看到意大利这个国家开始出现了一些变革。好，那这个变革呢其实是蛮有趣的。什么样？那这个变革是主要是在于说，意大利过去呢它号称叫中小企业之国，它的中小企业贡献它 GDP 大概占70%，那90%以上又是家族企业，所以其实就是意大利跟台湾比台湾更像台湾，就是台湾过去我们也都是中小企业组成，然后大部分都是家族企业，那可是呢意大利呢是因为它的历史更久，好，那这个90%都是家族企业，而且他们就坚持就是忠于原位。
我一切就是手工做的。好，比如说鞋子，我就是手工制鞋。好，衣服我就是手工的衣服。好，对不对？然后这个冰淇淋，我也是手工做的冰淇淋，我就不愿意扩张。所以他们长期以来，他们是不太愿意、不喜欢扩张的一个国家。那可是这个不喜欢扩张的一个结果，就是造成你所有的企业都是小小的、小小的、小规模。他们只有一个国际性的大企业，而且不断的扩张的，就是马菲亚。黑手党人家就一不断的扩张，你看多厉害啊，对不对？要向黑手党看齐，我是说意大利政府、好，但是你看到在这一波的金融海啸过后呢，其实意大利做了一些明显的转变，尤其是最近他新的这个他们的那个原来的那个总理不是被迫下台嘛，他辞职了嘛，换了一个官僚出身的，就是技术官僚出身的。哎，这个总理干得不错，他真的有效的节约了国家的支出。嗯，所以他现在你看意大利的公债，我讲说去年曾经十年公债飙到7%，之后呢，到去年年底下来，整个就跌回到5%以下。所以这个他在5%，而且他顺利的3次都发债成功，筹集了大概超过300亿欧元的资金。所以哎，看起来意大利本来大家以为他一定会出事的，哎，结果意大利没事，哎，那就表示意大利已经从政府开始做了一个改变，他们已经开始节约他的支出。所以你看，虽然像希腊，对不对？这么皮，好，这么皮的国家，他不愿意改，因为他很难改啊。对，但是意大利他们就做了很大的调整。那我们这次走访意大利也发现，哎，很多意大利的年轻的这些中小企业主，他们开始做了一些调整。比如说我们访问了一个冰淇淋店的小老板，是，好，他是家族的第二代。那他本来跟家族就讲说，哦，我们不能固守这样传统，我们应该另创一个富的品牌。结果被家族打枪，说我们几百一两百年来，一百多年来，这个，就是靠这个，你干嘛去扩张？那可是，那我好，你不让我扩张，那别的国家想加盟我们，好，我们又给他收一个完全没有弹性的加盟金的制度，所以他就整个家族都非常僵固。那结果呢？这个小老板就想说，那不然这样，我当希望自己出来开，脱离的。好，分裂了。白天在家族公司上班，好，下午以后呢，我来自己搞一个啊，真的，对不对？我自己搞一间，好，然后用一个比较弹性的做法来做，那是不是我也可以照样去实现我的理想？那可是，就说如果我们把这个小老板的一个做法具体而为放大来看的话，其实就是意大利现在的做法。很多他们意大利的这种家族企业，他们也都发现到要去做一些调整，不然的话，你很难去做在迎上这个整个世界的竞争，固步自封嘛，没有错，对，固步自封。那可是问题是，他们这些老家族，他们有支持这个小老板的做法吗？可能还要一段时间。哦，那但是我们回过头来看，意大利有一个最厉害的叫菲亚特汽车啊，对，好，他这几年就做了一个很大胆的做法，是他去2009年，他去买下了克莱斯勒58%的股权，美国超过50%，对，哦，所以呢，你看哦。全集团的营收哈，较前一年度成长66%，是，所以你看，因为克莱斯勒当美国这个开始成长起飞，就从谷底开始往上爬的时候，哎，菲亚特现在就不得了哦。好，所以你也看到，就是说整个意大利做了一个很大调整，连我们央行总裁都说意大利不错，真的哈，哦，哎，OK， 那所以欧洲还是有点希望啦，不过就有待于他们年轻的一辈呢，希望大家都向意大利看齐，好不好？今天非常感谢进入到我们现场，谢谢。谢谢。